今天要来介绍 Palmograph Mothership 7 Divine Loss， 售价为美金139元，约新台币4300元。通常 Palmograph 的 Mothership 以每3盘为一个系列， Mothership 7算是全新系列的起始盘。封面呈现被玫瑰及钻石围绕，没有 Mothership 以往传统放射状皇冠的表现。打开盒子，有封面的玫瑰做整体延伸到内层，而且玫瑰有铺满整个内页。Mothership 7跟8因为都是玫瑰系列，所以很常2盘绑在一起卖。这2盘有做特殊内盒，是全粉红色的限定款，而且价格跟黑色原版是一样的，并没有比较贵。这盘一共有10个眼影，每颗 1.32 公克，约 0.047 盎司，一共有2个雾面色、5个珠光色、2个偏光色及1个超高亮度珠光色。一打开，我最好奇的就是右上角那颗白色，因为印象中 Mothership 没有出现过白色的眼影啊。后来发现这一颗是偏光色，官网图片是呈现淡粉红色。那我们来试色吧。在试色可以看到2颗雾面色都有点松散，会喷粉的现象。而且这盘号称是玫瑰盘，但严格来说，其实色系也没有那么玫瑰色啦，还是有很多大地色及金色调。这是在灯光比较暗的情况下的眼影表现。最右边的 Astral Shade 真的是蛮亮的。另外，这盘的2颗偏光色算是比较像用细致的断光去做偏光，而不是明显用大颗片状珠黄去做偏光的眼影。接着来比较手上其他眼影盘是否有相似色。影片中所有眼影盘之前都有详细介绍，有兴趣的人可以参考看看。首先试色在手上的为 Mothership 7的 Astral Solstice。这一颗感觉像是新娘婚纱珠宝中常见的颜色，拿来比较的是之前5色眼影节庆盘 Bronze Bliss 中的 Lunar Luxury。Lunar Luxury 摸起来比较明显湿润，
珠光排列比较密集，但是珠光的亮度跟折射多样性反而是 Astra Solstice 比较好。接着 Mothership 7的金色断光 Refined Golden Double 2， 我觉得 Mothership 7的断光粉末都排列的比较不紧密，亮度也都比较暗，但是很容易涂抹的比较均匀。拿来比较的是 Mothership 9的 Bronze Solaces 005， 可以看到 Mothership 9的金色是偏古铜金一点， Mothership 7则是比较偏绿及中性土色调。接着要来比较大量的咖啡雾面色，首先是 Mothership 7的 Extreme Mahogany， 粉做的有点松，使用上需要比较小心点。拿来比较的是 Mothership 9的 Extreme Blonde Neon， 这颗雾面色粉质就有改善了，没那么会落粉了，是偏紫色跟色阶较浅的咖啡色。接着是 Mothership 5的 Disobedient，这颗颜色更深。接下来这颗咖啡色是我第一次觉得 Pad 眼影直接翻车的一盘，是去年的节庆盘 Nude Arrow 的 Mahogany Angel。这一颗就是会有大块粉末掉落的现象，看吧，我已经是很小心在使用它了，果然老老实实的又再度翻车了呢。即使抖粉还是会有片块状眼影掉落，完全不知道这颗制作时发生什么事情。这一颗颜色算是比较接近 Mothership 7的，只是 Mothership 7的比较偏红一点， Nude Arrow 的咖啡色则是偏中性色调一点。结论就是 Nude Arrow 千万不要买。对，最后一个咖啡色是2020年的节庆盘 Mothership Mega Celestial Odyssey。右上角的这一颗咖啡色 Nocturne 是目前所有颜色中最深的颜色。Palmograph 所有眼影盘中都会有相近色，但严格来说没有一模一样的颜色。另外这盘还有一颗金色的眼影也拿来比较一下。这颗金色眼影是 Gold Galaxy， 这一颗相较其他两个金色眼影就真的是偏纯正的金色了。试色及比较就到这边了。先来讲一下试色后的简短心得。Mothership 7这一盘左边6颗的颜色都蛮日常的，可以作为白天日常使用。晚上再叠加右边4颗颜色，就会变得比较夜间跑趴的眼影。但我对于这盘的主题及颜色排版配置都有点意见，主要是因2个雾面色是不同的色系，一颗是偏紫藕色，一颗是深咖啡色调，而且深咖啡色还真的很深色。相较我比较喜欢 Mothership 5的日常眼影色系配置，中间的4颗可以作为日常妆的眼影，色系都算是相近且比较和谐，不会有偏红偏紫雾面色再塞2颗土色珠光给你做撞色的问题。而且 Mothership 5的2个雾面色是同色系，一深一浅，做晕染也会比较方便。拿 Mothership 7在旁边一起比较看看，如果是画低调的日常妆眼影的话，我建议是 Mothership 5会比较好上手。至于 Mothership 7其中的2颗珠光都是偏金属土锈色，而且这2个珠光都偏深又暗，
再加上左下角的雾面咖啡色极深，导致我觉得 Mothership 7整体来说根本就不符合封面的玫瑰盘的形象，只有雾面紫藕色跟一颗山楂色的断光，勉强跟玫瑰主题沾上边。其他我都觉得画出来的眼妆可能只剩下玫瑰下面的土壤，玫瑰本身可能只存在在眼影盒上哦。虽然这些颜色我个人觉得跟主题不符，但这些都仍然是好看的颜色啦。那我们来上妆吧，先沾取雾面紫色，铺满眼皮及下眼睑。这个雾面眼影也是有点喷粉，抖粉可能需要多抖几下。上到眼皮上就不会有落粉的现象了。接着轻轻沾取深咖啡色 Extreme Mahogany， 直接用雾面咖啡色当做眼线，眼头下眼睑部分也加强一下眼线。其实这样就是很简单的日常妆了，可以出门了。沾取遮瑕膏做 Caprice， 手指沾取 Iridescent Pink Double 3， 涂满整个眼皮。从正面看到的白色会比较多一点，左右看到的粉红色会比较多一点。粉红色及白色会随着角度不同转换出现。下眼睑后侧使用 Rose Dusk， 颜色就是氧化的山楂饼颜色。接着使用 VR Rose Venus， 在眼头前半部到眼中双眼皮眼褶处画一条线，让眼妆正面不会因为白色太多显得太扁平。眼头使用 Skin Show Nude 打亮，这样是画好的眼妆及贴上假睫毛的样子。这一次的隐形眼镜是新欧的美妆绿。夹材使用 Palmograph Celestial Nirvana Collection Nude Venus 2， 这才是真正玫瑰色调的腮红。打亮使用 Palmograph Lab Luna Nude Highlighter， 壳子是金光闪闪的颜色，而且打亮的亮度比眼影还要高。涂中我还觉得有点太亮，用腮红刷弄掉一些。想要用跟眼影封面一样油油亮亮的唇蜜，唇蜜使用 Palmograph Lost Gloss Lip Fresh 4， 是偏血雾色。这样就是完整的妆容啦。我觉得白色偏光眼影表现得很好，非常特别。以往 Pat 家也没有出现过以白色为基底的偏光眼影。接着进入第二个妆容，主要使用左边6颗眼影，会算是比较低调的眼妆。首先沾取深咖啡色 Extreme Mahogany， 这颗颜色真的无敌深，虽然很好晕染，但还是需要小心，不要一开始就弄太深，不然这盘没有其他同色系浅色眼影可以补救。一样使用同一个眼影加深眼尾。接着沾取 Loveless， 涂抹在靠近睫毛根部的位置，然后使用 VR Rose Venus 直接涂在双眼皮眼褶处，这样子正面张开眼睛时颜色会藏起来。
闭眼又可以看到金色的颜色。下眼睑使用 Sable Bronze， 眼皮正中间点上一些 Astral Solstice 的珠光，提升点眼影亮度，不然这个色系真的是很暗。珠光中央靠下眼睑位置也点上一些，眼头一样使用 Skin Show Nude 打亮。这样是画好眼线及上好睫毛膏的样子。我故意把橘金偏光色的 VR Rose Venus 涂在双眼皮眼褶凹陷处，这样眨眼时才会看到橘金色。腮红使用 Himi 炫光腮红02 Ginger Caramel， 是带点珠光的知性橘色腮红。唇部使用 Palmograph 唇线笔色号320 Structure， 眼线是使用 Flower Beauty。Forever Wear Long Wear Eyeliner 黑色，虽然笔头很粗，但是很滑顺。另外，这次的隐形眼镜是新欧的莓果粉棕。整体型的我在试色后面已经讲的差不多了，就是左边6颗颜色虽然是蛮适合日常的，但是深浅度偏暗，色系并不一致。如果左下角的那一颗深咖啡色可以改成深紫红色的话，会跟雾面浅紫色比较容易做晕染及搭配。虽然这盘的偏光色算是蛮特别的，但左边6颗眼影的配置还有主题不符的缺点真的颇明显。我也没有办法推荐说喜欢玫瑰色的人可以买这一盘，因为这盘也是没有什么玫瑰色的啦，就是这样。总之就是难以言喻的一盘嘛的眼影盘。那今天就先这样啦，感谢各位收看，拜拜。